肾是人的先天之本，但我一直尿频特别，差不多例假来的前一个星期，我的尿更加放肆了，一个早上可以去4-5次厕所，所以厕所是我经常光顾的场所。我又脱发，每次梳头发、洗头发都会脱好多头发的。但经过我自己制定的我的脱发调理之养生计划一个多星期，感觉脱发改善了好多，没有之前脱这么多。我例举这两种尿频、脱发都是与肾有关，是肾虚的表现，于是就重新翻阅我的养生书，关于补肾的保健穴位，这是温故而知新吧。又在浩瀚的网络世界里寻找更多关于补肾的保健穴位书籍与网络的结合。首先在我的养生书中，李巴人老师《求医不如求医大全集》中寻找到补肾之迅猛、强身之迅捷、无出其右的补肾大学，然后在各大网站中又寻找到补肾大学的资料。一、肾经第一神药补肾固元的长寿穴涌泉穴，我之前也在我的脱发调理之养生计划中介绍过此穴位了，但现在还是再说说吧。涌泉穴是肾经的第一个穴位，找的时候捂住脚趾肚，把余下的脚底分为三部分，涌泉穴就在上三分之一有个窝的位置。涌泉穴是一个可以让您倾心依赖的神奇大穴，经常刺激按揉它就不容易衰老。涌泉穴可以治疗脱发掉发，可以治恶逆打嗝不止，可以治疗虚寒性呕吐，可以治疗耳鸣耳聋，可以治疗高血压，也对尿频有疗效。这些疾病都是与肾有关的，肾气不足引起的。我的操作，我是直接用以前遗忘了的刮痧板刮涌泉穴这穴位，虽然有些痒，但久而久之会感觉很舒服的。我是放着歌曲刮的，刮5分钟，听歌曲我就知道刮到什么时候停止了。二、全身第一大补药汇聚肾精元气的长江太溪穴。太溪是肾精的元穴，元穴能够激发调动身体的原动力，但调动起来后一定要把它储藏起来，即储藏到涌泉穴，这样您就有健康的根基了。太溪穴是足少阴肾经之腧穴，古代又称其为回阳九穴之一，重在补肾，具有明显提高肾功能的作用。适宜症状，这是一部分，现在看看以下图。绝大多数肾脏疾病，如肾虚、慢性肾功能不全、慢性肾炎、糖尿病肾病等，特别是对患有慢性肾病，同时表现为浮肿、腰酸腿冷、浑身乏力的患者效果最为明显，还可祛痘、祛斑、祛眼袋浮肿、祛黑眼圈，美白肌肤，增强记忆力，改善听力及视力，增强身体抵抗力，减少感冒的发生。太溪穴位于足内侧内踝后方内踝尖与跟腱之间的凹陷处，这是可爱的养生漫画展示，又是展示出太溪穴肾脏元气居住的地方。补充一些适宜症状，太溪穴的具体位置在那里。一些搞笑的演示，我的操作也是用刮痧板刮此穴位，或者用拇指按揉些穴位，也是刮5分钟，下午17点到19点时刮或按揉效果最好，但早上、中午、晚上都会刮或按揉的。三、调节肾经的杠杆之药复溜穴。从字面上的意思讲，复溜穴就是要让停留下来的水又重新流动起来。复溜穴的功效是补肾滋、利水消肿，改善整个肾功能，解除肾功能失常所产生的各种症状。复溜穴能治疗自汗、盗汗之症，能治疗腹泻腹痛，对静脉曲张、尿失禁、指端麻木等症都有很好的防治作用。取穴方法，取穴时患者应正坐或者仰卧。复溜穴位于小腿里侧脚踝内侧中央上2指宽处，胫骨与跟腱间，或太溪穴直上2寸跟腱的前方。我的操作跟太溪穴一样。四、封藏一身真元之处关元穴。我们身体里有一种非常重要的维持人体生命活动的基本物质与原动力，叫元气。中医认为元气禀于先天，藏在肾中，又依赖后天精气充养，主要功能是推动人体的生长和发育，温煦和激发脏腑、经络等组织器官的生理功能。功效，刺激关元穴可以使肾气活跃，补充肾气。取穴手法，在脐下3寸腹中线上仰卧取穴，
取穴时可采用仰卧的姿势，关元穴位于下腹部，前正中线上，从肚脐到耻骨上方画一线，将此线五等分，从肚脐往下五分之三处即是此穴。我的操作只选了一下其中两种方法，点揉法和掌揉法，自己也加了一种，就是用刮痧板隔着衣服刮这个穴位。为什么不用温灸了？我不会温灸啊。保健方法，由于该穴可操作性强，我们日常可以有点揉、掌揉和温灸三种选择。点揉法，用一只手的食指或中指按在关元穴上，按压在穴位上，要略有酸胀感，一次揉8到10分钟，一天一次就好。一般情况下，点揉关元穴选择睡前最为适宜。掌揉法，双手交叉重叠置于关元穴上，稍加压力，然后交叉之手快速的小幅度的上下推动，操作时间地点比较随意，但要注意不可以过度用力，按揉时只要局部有酸胀感即可。温灸，手持艾条点燃，燃烧的艾条正对着该穴位，熏大约5到10分钟就可以。该疗法有肾强壮阳，增加男性性功能功效，长期使用效果更明显。五，肾俞穴也是补肾要穴，它就在我们平常所扎的皮带和腰椎交叉处向上约4指的地方。操作方法为用手掌拍打背后的肾俞穴，每次拍打10次，腰部的酸疼感很快就减轻了。功效，经常拍打肾俞穴，既能培补肾元，又可以缓解腰肌劳损，保护腰部。取穴手法，俯卧位在第二腰椎棘突下，命门督脉旁开 1.5 寸处取穴，肾俞穴在腰背部第二腰椎棘突下旁开 1.5 寸处。怎么找呢？有个好办法，人体背部与肚脐眼正对的位置就是第二腰椎，在第二腰椎棘突下向左或者向右量取 1.5 寸中指，食指并拢后的宽度就可以了。我的操作也是跟前面的太溪穴一样，用刮痧板刮，虽然累了一点，但也很舒服啊。注：这五个穴位各用5分钟刮按揉、点揉，早、午、傍晚、晚都会做的，如果时间充足全部做，但如果时间不充足就选择一种方法做吧。